实在就是 SUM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到协和汽车，今天要帮大家介绍的是一台2011年柴油版的福特 Focus。这台车不仅有里程保证，另外也通过了 ES 认证，售价258,000。那接下来让我们来看看这台车吧。接下来看到引擎的部分哦，来这边我们可以看到这台车真的就是有通过 ES 第三方的认证，所以引擎机能件的部分不会有太大的问题。另外这台车它平均油耗可以超过 16.2 公里，其实表现是相当的突出啊。接下来我们进到里面看这个配备，然后这个是多功能的方向盘。那另外看到仪表板的部分，目前公里数是220,000多，这个是有里程保证的。然后这是原厂的多功能音响。接下来我们来看内装哦，然后这个座椅是双色搭配，兼具包覆性的座椅，不仅视觉上层次比较丰富，而且开长途也比较不会累。现在我们看的是后行李箱的部分，最后再跟大家重复一次，这台车是2011年柴油版的福特 Focus， 不仅有里程保证，也通过 ES 认证，售价258,000，大家要赶快来协和汽车赏车哦。实在就是 SUM。